跳伞都敢落地看看，天命都坚持地老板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大刘。来吧小伙伴们，废话就不再多说，8795点券，你们猜能抽出来什么东西？咱们抽的话抽这个宝箱吧，这个里面有套女衣服，然后正好还有个这个金色礼服是咱们没有的，还有个这个面罩也是咱们没有的，影子刺客跟这个都有，对，还有个码头，大部分都有了。你们猜能出什么东西兄弟们？晚安，来吧兄弟们，如果你想睡的话可以早点睡，出就行了，好东西啊！大家困的话可以早点休息，千万不要熬夜啊！我们抽完奖之后就开 Q 币奖呀，刚刚的出来个皮卡皮肤六个了都，来点好玩的好吗，哥哥？不要给这些没有用的口罩，再来，不用慌，刚开始不用慌。哟，公交车，哈哈，来了个公交车衣服 ，match， 来点有用的行不行？能不能来个粉色？我去，连闪光都不闪啊！来个粉色，老公。粉色或者红色都行，来点极品奖励。哎呀，我说红色，你给我来个红色裤子，你是不是来搞笑的？你来红色裤子有什么用，大哥？武装战机衣服出来了，兄弟们，这是那个新套装。哎呀，太漂亮了，兄弟们，太爽了，新出来的，看到没？武装战机套装。哎呀，真好。再想爽歪歪兄弟们，哎，好了，最后一发没出来，不用慌，再送一点卷子 ，OK， 九个卷子，来把九个卷子也抽掉，看能不能再绝杀，能不能再绝杀一个？哎，我们今天把新套装抽出来了，武装战机那个女套装，原来是有了两个帽子，就差衣服，现在帽子也不是，现在衣服也出来了，最后一发，啊，没有出，又送了四张卷子，我的天哪，好过分，老是出东西，整得我不好意思。啊，没有，没有就算了。来，我们试一下这个衣服的样子啊，把这个改了。帽子，戴上他的帽子，他的帽子是个警察帽，然后衣服是个套装，在这里，武装战机在这里。我去，长得这个样子怎么说呢？你戴个眼镜，还行啊，还行。戴个眼镜好看一点，对吧？戴个眼镜，戴个黑眼镜吧，戴个黑眼镜稍顺眼一些。老头儿变成了老头儿，就这个吧，这个眼睛还稍顺眼一些，哈哈，新套装还是可以的，新套装长得挺漂亮，来给大家跳个舞吧，这小天雷又亏了，赶紧来军团当中把福利领一下吧，再不领就没了，就赶紧领一下，再不领就来不及了，就哈哈，好了好了，废话不再多说了，咱们来开始开奖，看谁中嘎嘎的 QQ 币。